阮兜举头赤子，青冷冷的海草搭，伊摕一支笔，画山画水，画一只白海猪歇伫噗噗的海岸，食恬静无声，狗仔大喙吐珍珠牛奶茶，甜蜜蜜的声，拢有听着，食有人情味。到遐斗光迄骹，短厚厚的皮箱，速度比坐高铁搁较紧。伊摕一支笔，画真济囡仔，拢别人的囝，日头赤炎炎的白龙大道，乌深深的潮海，一群人咧骑脚踏车。阮孙仔咧画伊的作业，阮兜